探钓新标点，好大的太阳哦！你们不出来钓鱼吗？走到叉尔大桥那边，没想到涨大水哦，浑水，才辗转到这条河来钓。没来过，来试一试。这边特别的友好，从梯步一直走到这里面，然后再穿这个丛林。哎呦，这里的汤好，我感觉要吃芒皮哦。下面有钓鱼人。哦，这个地方才巴适，你们看，走进来都找不到出去的路。看到没？夏天在这儿肯定凉快得很。搞得到，搞得到，开张了。哎，这个个体还是可以哦，连杆哦，3连杆，漂亮。对面是那个吉祥农庄，但是我只走的这边。这边呢，我也没倒，反正就是这上面有个鱼塘，从这里大概停车在这个地方，十字架这儿，直接从这里就可以下去。然后我钓的地方呢是这儿，看黄色十字架这儿，这里的鱼情比较好，就这儿。这下面也有口，但是要少一点，就这儿。